大家好，我是老张弟，欢迎今天来到了宜你知道吗第五集。那今天要介绍的是宜兰人的精神地标龟山岛，准备开始介绍 Go。又称龟山屿，最早的名字叫烟斗屿，国际海图名称为五狮屿，我们头城人常称龟岛或龟屿。位于南洋平原东面太平洋上一座火山岛，行政区隶属于宜兰县头城镇龟山里。1977年以前，龟山岛向来都有人居住，后来政府为军事需要，将居民强制迁居至台湾本岛，并在头城大溪里建立仁泽新村，以安置迁居过来的岛民。1977年之后，直到现在都没有人定居岛上。现在由海巡署头城大队岸巡第一大队、第二大队官兵管理。2000年开始，由于政府提倡观光，对于解除军事管制的龟山岛进行了航海登岛生态旅游体验，并以抽签方式管制登岛人数。一般游客团体申请进入龟山岛，需于预定登岛日前3日至20日以网路方式向交通部观光局东北角兼宜兰国家海岸风景区管理处提出申请。龟山岛著名的龟山八景分别是龟山朝日、神龟玳瑁、神龟摆尾、龟岛黄烟、龟岩禅壁、龟卵观奇、眼镜洞、钟乳石、海底温泉涌上流。龟山岛每年3到11月才会开放，欢迎大家暑假有空的话可以来参观我们宜兰人的精神地标龟山岛哦。好的，今天的介绍就告一段落，记得按下你的订阅、按赞、分享并开启小铃铛。我是老张弟，我们下次见，拜拜。